明星体质来了。来吧，第2场 ，WBG 在蓝色方，鳄鱼青钢影是已经上班了啊，而 FP 是搬掉了盲僧和时光。格温，哇，这个搬格温搬得很早哦。嗯，这格温对 FP 来说确实是可以做一个摇摆。这搬格温想垫奎桑提的优先级。 有点想对这个 AP 上面做点设计了，因为这格温上来确实没道理搬这么早的。我觉得唯一的解释就是可能像你刚刚说到的奎桑提，然后再就是这把尽量不想让你拿到那种非常混伤的英雄。对，这把阵容可能选出来的话，尽量想让你往蔡道卫的方向去选。先抢瑞兹，这英雄也算是个以抢代班吧。对，因为现在就像我们上一把 BO3提到的，现在能出场的这种AP 型的。契合版本的英雄很少，而且确实素质，像这种后期大核，一个龙王，一个瑞兹，他玩的确实好，就打团的思路太清晰了。赵信加上卢锡安，这把先确保了下路的对线强度啊。哎，现在在外面，卢锡安的搭子也比较多。对。 啊，这个卢娜、卢布，包括卢米，甚至现在卢锡安卡尔玛，这你选出来对线强度也在。我觉得现在就真的是出了一些新英雄啊，给卢锡安的，这本来可能强度已经慢慢下去了，对吧？上一次卢锡安有这么高优先级都已经好几年前的事情了，但是出了这些新英雄，确实让卢锡安重回了这个比较高的梯队。再来一个女枪和波比，但这种枪的话 ，IP 对得出布隆了呀。 而且这手波比先出的话，可能意思就是在于，你奎桑提如果想出，你对线就会比较难受，对吧？先拿波比之后，看你怎么出招。寒冰吧，寒冰，那看要搭什么哦？寒冰其实之前的传统理解里面，要不然就是搭布隆，要不然就是搭酒桶。主要就是看中路转线之后，寒冰那一剑。 就那一剑是要跟着打野一块动的，对，比如说打野是要对上半区发起 gank， 或者是对下半区发起 gank， 那一剑是要到的。这奥拉夫确实选得好，这就是应对寒冰很经典的一个解法。对，就是我选奥拉夫，你剑来了，我开大招。是的，而且这其实寒冰的选择，我觉得就很能解释之前搬格温的原因了。因为你看，如果这一把能够让对面选到奥拉夫或者格温其中一个的话，其实寒冰在中路发挥的空间就会少很多。就他中期转线转到中路之后，他可能只能去另外一边，就是规避掉格温和奥拉夫这一边去。 射他的剑，但是我觉得处理边线的话，还有一个英雄啊，这把还有个阿卡丽，也是能选的。就搜着这里还是能有选阿卡丽的空间。2轮搬啊 ，WBG 是拆掉了酒桶，而 FP 是搬掉了梦魇以及男刀，两队都是对于现在没出的位置去做一些英雄的限制，而男刀跟梦魇也是小鸡个人英雄熟练度里面胜率排行比较高的2个英雄了。奥恩。 包括像梦魇这把，如果开出来，其实梦魇瑞兹也是很经典的一个中野组合。感觉 WBG 这个阵容有点缺伤害啊，对吧？这毕竟下路是个寒冰，布隆，波比要去上路打野来个，这把螳螂怎么样？对啊，我也想的是螳螂，因为这把螳螂他在面对到野区1打1的时候也很好打，然后去面对到奥拉夫的时候，其实这个英雄是很可以拉扯他的。螳螂绝对是好英雄，伤害对，主要是要补伤害。 补个收割位，螳螂敲了 ，FP 最后一手，炸弹人嘛，炸弹人如果走中路的话，跟瑞兹对着清线，等级慢慢起来之后，肯定是能够清的。而且这炸弹人打瑞兹有一个好处是，虽然我没有像卡牌或者潘森、岩圈这种跟你对着飞的技能，但我炸弹丢得远啊。就你车到了，我炸弹大概率也到了。 这把如果选炸弹人的话，那基本上 FP 的阵容就是每条线看自己，然后就发育了。对，也没什么配合这前面。就 FP 这阵容敲定之后，有点那种打个人能力的。对，就每条线都需要突破，然后为什么都需要有优势？然后为什么吉格斯这英雄之前就没有人用他来打中单？因为打中单这英雄实在是帮不了队友。你说打野对吧？拼一下信号让你来野区帮一下，你这炸弹空了怎么办？只能靠 A。 就打被动那个伤害。
嗯。但是炸弹人这确实对到瑞兹的时候，前面肯定是推不过的。等你成长起来，或者就是说，最稳定一件套之后吧，这一件套之后肯定是随便推了。我觉得你拿炸弹人出来之后，对线的任务又比较简单吧，其实就是清线，对，发育，清线发育。那这样的话，其实炸弹人会带来一个弊端啊。对于 FP 来说，他们只能把这个下路双人组绑在下路不动了。对，就吉格斯是必须得站中的。就无论是对于中外塔的保护，而去推进对方的中外塔，其实吉格斯的战略意义都会高很多。对的，啊，这个也算是我觉得中外塔的战术意义吧。你像中外塔战术意义，它是辐射4片野区的一个塔，自家的2片，对面的2片。所以我们其实总在提或者总在聊啊，中外塔有多重要，有多重要。包括我们从游戏画面也能看到，基本上大家有先锋优先撞的塔也一定是中外塔。是的，这把 WBG 非常讲求下路寒冰的剑的节奏以及中野的发育。想看你 Max Power 进不进来做眼，追的被锤一套，好像要锤到底哦，要打闪了，负者打出来了呀。难受啊，感觉 TP 要交出来了，这应该是要交了。这不交 TP 玩不了了，而且 TP 就算交出来的话，其实也会亏一个兵，第一个兵是闻不到的，这还是不够老呀，这对面是你的老打野对吧？这个就是我们刚才说的一个抓习惯的问题啊，就是 Max Power 他个人是很喜欢往那个位置去探视野的，对。但没想到僵尸在这蹲了一手，这前面给你直接弄烂了。Sky 推完线之后直接来上路，哎，有机会的哦。但是小麦到3了，刚好到3了，看到到了3级之后也没机会了。瑞兹对到吉格斯的时候，这前面还是靠着自己能推线、能游走，多发挥一下游走的这个英雄特性。但就要看一下他游走之后能不能拿到收益了。上面其实刚刚如果奥拉夫是2级的话，绝对是能杀的。如果2级那一下都有可能要交闪去打那个强化2技能了。对的。布隆盾一举，伤害全部挡完。但其实上一波也不好说，因为最主要没带点火，然后波比那个位置跟不上。这下半场打起来的话，瑞兹应该会先到哦。啊，直接开机跑过来赶路了。但是这个河蟹应该是抢不到了，姜汁把河蟹往上面去赶了。赵信挑过来，第一时间先瞄准了布隆，反手定一下 ，Sky 这里得以逃脱。这也是 WBG 这套阵容的一个劣势所在吧，在没到5之前，控制技能都有点软。你除了一个瑞兹的强化2技能，你没别的技能了。我觉得还有一个问题是因为这波是螳螂的原因，因为赵信是可以跟着自己的辅助一起站在前面的。等一下，这上路单杀了，啊！ Max Power 直接被拿下了，就看一下待会儿画面外有没有信息吧。开了个大招，交了个闪现。那个点先补完，先聊完。对，我是觉得上一波的话，就是下路因为姜汁能跟辅助站在前面，但是螳螂不行，他所以必须把那个草的位置给让掉，自己退到后面去，所以导致对于 WBG 来说，他没有办法第一时间去摸到那个河蟹，这也就导致 FP 他会摸到那个河蟹，能够抢到这个地形的位置会更快一点。我觉得说白了，那阵容没到5级，你野军量接价就没道理。其实到了5级之后也一样，上路也很轻松啊，拿下了直接。到了5级之后，因为毕竟是奥恩有先手的权利嘛，布隆也有盾啊。螳螂这英雄他只能在后面慢慢看着，如果你要换一个普通的战士打野，其实就能过去跟他打了。但这把上路这样阵亡一次，是 Max Power 对线就基本上已经很难了。玩不了了呀！这奥拉夫对到谁，只要有优势之后就一路锤，特别是你对面又是个坦克，对吧？哎，小鸡这里好像想把蓝给抢一下，没抢到。但赵信已经开启星月护卫喽，就进圈打，伤害够吗？差一丝血，螳螂补上致命伤，但这个羊来羊往装的效果也不错。想上车，想上车，能走吗？能走几个？只带走了 Max Power。霞族在上车前直接被拉下车拦截了。哎呦，这波还是换线了，血皇一个人去下路，面对到 Time Miss 的寒冰，那这样是一点压力都没有。就吉格斯这英雄，他真没啥线的压力，小技能多又快，就砸兵就行了。而且寒冰清线清不动啊！我觉得这把
抓住了抓住了这个 WBG 有一个命脉，他们如果想去抓边线的话，只能等到 Sky 的启动。这瑞兹只要在别的地方一露头，其他另外的两半边就没有任何的威胁啊。主要这把这奥拉夫太准，这现在3-0的奥拉夫，这待会儿打谁都是追着砍。蓝还没抢到，太伤了。僵尸这里是吃了远程的一剑，没办法。阿伟这个阳气撞的挺好。3-0了，小麦。这待会儿关键的中立资源，可能对于 WBG 而言，也只能考虑去换了。尤其是上半区的先锋有奥拉夫在，这个正面团你是很难去接得过的。FP 又做了一波换线啊！他这把思路就是让吉格斯去盯着寒冰，对吧？因为吉格斯不管怎么样，他清线永远是能推过寒冰的，所以他就想着看着寒冰，不让他射箭出来，或者说就是至少让寒冰没有办法到正面战场。最多就是给一箭，给完一箭之后你也别想动，或者你动了你就亏线。而且你如果选择支援的话，这是一个吉格斯啊，吉格斯推打是很快的。哇，这伤害！哎，这一套技能甩下去 ，Timis 半血要掉。感觉魔两下中塔要平推了呀 ！Timis 好像有点难 A 啊，这你这中路清个线走位考试来了。哇，这吉格斯皮肤小技能有点带劲哦，感觉那个炸弹有点格外的痛。那刚才就应该是一个一技能吧，我感觉有炸了 Timis 小2格血啊，一技能加个彗星，再加个卢登。信号，僵尸也到了，想找一下 Max Power 的麻烦。小鸡在旁边蹲了很久啊，飞下来，应该是踩了一个爆炸果实下来，第一时间去摸龙，把龙给拍醒。RP 打得很凶来了一剑，命中了血皇，但血皇这个位置拉得非常的远，两个资源都想要，但龙应该就是简单的骚扰一下。重心还是会放到先锋这儿，僵尸拿先锋放先锋，要不要撞上外塔去找 Max Power 的麻烦？再吃果子，直接一套不解释连招，伤害有点爆。小麦先很细节的拉开了防御塔的仇恨，再闪现进来给个鲁莽挥击，而且他在吃果子的那个位置刚好是跟赵信撞了个满的，就赵信就当面所有技能一甩。这果然都是老队友啊！这下手是重。主要这把波比有点没得玩了，对吧？因为你怎么样都需要扛压这个奥拉夫的一个情况下，这辈子也打不过。他上来1级应该不到20秒钟吧，双招全交啊。然后再死一次，就这个对线就已经结束。我只能说，这被僵尸蹲惨了呀！这把的一切都要从那个1席，本来只是一个平白无奇的这个探草，然后结果发现里面有2个人出来，然后僵尸甚至那一波消耗还没牺牲自己野区的这个第一波开野节奏。奥拉夫拿到线之后，选择往正面战场去做支援。Max Power 这会儿能趁机稍微补发育，直接教阳啊！这波教阳把 Timis 给逼走，然后吉格斯的拆塔的效果就发挥出来了。你看这太快了，这其实都不需要他那个2技能了，对，闪现过来挑飞开心撞2个，而且阿伟跟上控制链了，小残只能跳到队友身边。Soldier 远程的一个大招是直接把人给炸死了。这把防御塔的节奏 ，Epic 滚的是真好。这波比8分钟出头啊！这波比拆塔好，看得好心累啊，有一种很命苦的感觉。就是波比其实对防御塔的伤害真的除了那个爆破以外，就没其他的作用了。2件套的奥拉夫，第2件还是刚臂。来看一下刚才这个算是画面外的一个 replay 吧，来自于野辅的一波联动啊，两个人的配合、技能的衔接都是恰到好处的。就现在防御塔的缺失，让 WBG 的视野也很难做出去，野区的压力也会相对而言比较大。
这怎么守啊？确实，现在我觉得打到这个时间节点，接近1万左右的一个经济差，已经很难了。虽然有螳螂、有瑞兹这样的大后期英雄，但他们现在需要发育的时间，包括经济，都不太好找。装备差的太多了，瑞兹1件半，螳螂1件半。对位看赵信、奥拉夫2件套，吉格斯2件套。然后我还是觉得，等我大龙刷新了之后，你就没什么太大机会了。强行来一波，减速没有挂到，哇，这2个人怎么刚好站到这2根刺中间？这个小隘口其实虚空尖刺是不应该空的，对，因为你往中间去调那个角度，怎么着都是会中的。是。螳螂前面先进化2技能的时候，或者说你第2个技能进化2技能的时候，就还是在打团的时候有点作用。撞到墙上打一套，这小麦不管你呀，就 A 2下防御塔，如果你人来我就走。对，他还是走进来把那爆破点了。而且这样现在对 WBG 而言，频繁的大量人员去支援一个半区的话，你另外一个半区是空防啊。就像这一波 FP 可以轻松的拔掉下路的2塔，而且我觉得这甚至跟吉格斯都没太大关系了，每次都是一个爆破就把塔敲了。炽烈冲锋没撞到，他自己要被秒了。冰川裂隙也交了，僵直也到了，风斩电丝挂上，开启星月护卫，挡一波伤害。这波阿伟虽然是个少打多，但我们也能看到 FP 的这个伤害确实有点溢出。对，阿伟有点上头啊，这波绝对上头了，撞上去，压根就没把人给撞起来。推塔节奏很快的，这把感觉有点像。艾希剑来了，但奥拉夫开启了诸神黄昏，他的眼里只有 Max Power， 但旁边小吉跟小谭也到了，3打1，奥拉夫有一个白盾，那个果子是没时间 A 的，3个人，终于是费尽9牛2虎之力吧，这技能都交了2轮，才杀掉小麦。但是旁边已经有队友在等着了，第一时间把 Sky 的腰带给打出来了，扬来扬往，只撞到了一个小残。波比闪现想找机会，大招找的是僵直，但是后续阿伟的赤血冲锋撞的不错，赵信大闪进去有金身的，圣香气力扫满了，起身之后赵信补上致命伤，打到了一波3杀落袋的赵信，这样应该有机会可以哦。这打也倒了，对，赵信倒了，没倒的话转头拿大龙了。这样的话，其实对于Soldier来说可以运营一下所有的兵线，下波出来也是一样的，对吧？靠着吉格斯可以把中下2路线全清了，上路临时一把线给带了。这样等下一波出来的话，其实对于 WBG 来说，他们还是要做一波大龙的攻防战。而且你再给吉格斯发育一会儿，这3件套的吉格斯，那打团伤害就不一样了。那大招砸下来，其实那个我觉得眼神都清澈了。对，上波其实那个大招我看了一下伤害，没有想象中的高。吉格斯那个大到3件的时候才比较夸张。对，还行，就上波是一个正常的数值。这波第一时间布隆的反应很快啊，小残是把山羊给没收掉了，但是因为发育的实在太差了，现在伤害不是一个量级的。你看这线清完了之后，右下角我们可以看到 FP 出来直接无伤把这个纳什男爵给打掉了。视野端的压力也给到了 WBG， 他们现在防御塔的缺失，视野也很难做出去。摸不到这吉格斯啊 ，Soldier 现在伤害又高，哎，等一下。腿还被打断了，看一下，羊也被脚残给没收掉。但现在带有大龙 buff 的炮车兵已经是兵临城下了，先推高地塔，赵信开大招，想找残血的 Max Power， 在侧翼 Sky 要简单消耗一下，但有星月护卫，这打不到赵信身上。而且螳螂没回来，螳螂这波想着直接去偷赏金塔去了。我觉得这个交换有点苦中作乐的感觉。但是其实 FP 讲道理也不太好，直接去拿你的水晶。哎 ，Power 续锤，看能不能锤走几个？锤谁呢？锤冰。我有这大招炸一下，寒冰有点惨，这波感觉砸下来，寒冰直接要换裤子了。我刚那个画面就是赵信一开大，这 WBG 的人也不敢钻那个圈内。对。3分半，几乎是接近1万的一个经济差。拿2路高地去换了2个悬赏点，羊来羊往，这羊好像就找小残。反正你要没收，我就对着撞你。这打一套 Skyfall 直接要掉半血了。但是血皇有点爽啊，一直丢炸弹，主要对面有点难开到他。是。WBG 这段时间也只能防守了啊，现在压力也很大。最后一路高地，
撞上去把位置逼一下，旁边赵鑫捅一套，破釜沉舟开一波吧。吉格斯先扔大，炸残了瑞兹以及小残。奥拉夫开启出征黄昏直接冲进去，逆流投掷加鲁莽回击，打了一波双杀。螳螂越级往回走，打出了第一个复活甲，但没有撞上去了，有人被锤走了。反掌的速度是够的。如果要冷静一点的话 ，FP 是可以考虑先撤。血量不是很好，有点被螳螂拉扯了，跳回来螳螂被秒了。Nice Power 想换，能换几个？只能换掉一个。最后15滴的水晶，让我们恭喜 FP2比0，干净利落拿下了本场 BO3的胜利。恭喜 FP 这把各个点位都有发挥，从上路小麦的单杀一直延续到中期的时候无敌的 Soldier 以及011。包括在最后的拉扯上面，他们顶着这个水晶把基地给点掉了。是这场第2小局的胜利吧？我觉得对于 FP 而言，可以称得上是一场极致的个人能力。哪个点位，我觉得选手都打出了这套阵容。我们一开始可能会担心的一个点，就确实这套阵容一敲，你说联动性特别好吗？其实没有。它就是需要选手通过个人的上线去补阵容下线的一件事儿。而且我觉得他们其实抓这个寒冰的那条路，就是你虽然没有说把他抓死，但是一直限制到寒冰的出剑的这个节奏，我觉得是做得非常好的。因为你可以看到 Soldier 这把一直从头到尾就是寒冰去哪里他就跟到哪里，对，然后不停的给寒冰在施压，因为寒冰他这个英雄确实清线能力上面要弱很多，然后你面对到一个本身就是走中路的发育比较好的，比你高几级的这个吉格斯的时候，你确实吃2个炸弹你就得回家了。是。就我记得应该是游戏将过10分钟左右吧。你看那个2塔下，那吉格斯3个技能一甩，半血下去了，就直接得回家了呀。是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把基本上没有什么寒冰出剑的那种节奏，而在没有了寒冰这个关键因素之后，其实左边的阵容也很难启动，因为他们抛开这个寒冰的因素，所有的节奏发动点只能靠 Sky 一个人。对，而且 Sky 其实这把他的游戏内容，我觉得是被对面阅读到了啊，就是。FP 队内是已经想清楚了，你会通过线权，然后频繁的消失给压力去做边线的支援。那我只要做好防守，做好信息的同步，你的成功率就会被打一个很大的折扣。对，因为这把 WBG 其实从头到尾啊，特别是我觉得小谭这个点，他是一直在中路跟下路来回的补防。因为布隆这个英雄其实本身在劣势局里面的宿命就是这样的，哪边有劣势，哪边顶不住了，你要过去看一眼，架个门，要去拆火，要去救火。对，但是除此之外的话，我觉得因为他又是个布隆，所以没有办法主动去发起进攻，所以这也是 WBG 在中期、中后期开始没有办法去给到对面阵容任何威胁，特别是这个血皇的。吉格斯能在中后期一直无伤的丢炸弹去发育的一个原因，就是你动不到那个吉格斯，对，而且那个吉格斯手又长，就其实他的输出是没什么压力的。这把其实我觉得第2把看起来是有点没什么机会，对吧？但第1把其实我们还是说那个一开始 WBG 打得非常的好。对，第1把我觉得那套阵容，我们在赛前所期待的游戏内容或者游戏画面我们是看到了，但第2把确实，我觉得第2把的失利可能是从对线端点线面的一个全方位的被突破吧，是对线就已经对不了了，然后再别说转线疲于奔命的防守，被对面去做拉扯，你的经济是一直在亏的，再到打团你根本像刚才呆呆说的，你是没有办法限制住这个吉格斯的。哇，这把 Soldier 38041太恐怖了，这一个人顶3个人的输出。而且我后面在想啊，我们刚刚一直在说布隆这个点，结果说到后面就觉得感觉 WBG 这把阵容想的太规矩了，有没有这种感觉？因为我后面在想，与其是你看到布隆这样疲于奔命的话，还不如选个派克。这把派克绝对是对吉格斯有点威胁的，是在前中期至少还能限制一下对面不会这么舒服的发育的节奏。就甚至如果你虽然我们也是马后炮，但如果你是一个派克的话，其实你跟艾希那一剑的联动也会更好，效果一定会更好。只不过这把本身他要选这个双极地的话，就是为了对线更加稳健一点。来看一下我们的 MVP 是给到了小麦，6-2-2的 KDA， 它的伤害占比来到了16%，参团率62%，伤转来到了104%。这 MVP 毋庸置疑啊！而且我觉得实至名归的地方就在于，确实我们在赛前一直分析的 FP 的阵容，他们在前中期没有任何的联动性。然后他们这个阵容就需要平稳的度过，且来到自己后期吉格斯跟卢香装备起来的那个发育的成型期。但是前面你很容易会跟对面在打架的时候，基本上你会处于比较劣势的那一方。但是小麦这把靠着自己出色的个人能力，在前期完成了单杀的同时，在中期一个人能在团战里面撑起很重要的那个能跟对面打起来的角色。
这波真的已经算得上是 WBG 能找到为数不多的一个机会了。对，就打到这会儿，其实劣势已经很大了。挑飞之后，来自于 FP 野辅的联动技能的 combo 衔接的非常漂亮。这波 Max Power 也是，我觉得打到这会儿，这 Max Power 已经着急了。说他太想找到一点点机会去帮队伍去缓解这个颓势，主要没作用了，已经有点。你这单线上面面对一个奥拉夫，什么声音也干不了。奥恩的皮肤还是挺好看的，这个杜奥恩现在手游也是上了。这端游里面大家都特别喜欢的一个皮肤。那火车头很有感觉。然后打到这最后一波的时候，就伤害差距太大了。对，这最后一波虽然有点勉强，但还是点掉了。其实那会儿我们在反看这一波的时候 ，FP 如果真的想要求稳，那波就撤了。就是下路打完之后，那个血量回去稍微补给一下，出来拿资源，也就是下一波的事儿。对，而且对 WBG 来说，那个时候已经是守卫雅典娜的环节了，所以其实也没有太多的节奏能够去翻了。没错，也赶紧让我们听一下选手在拿下这场 BO3 的胜利之后有什么想说的吧。是主小优，欢迎来到我们赛后采访环节，我是主持人小优。那么首先是恭喜 FP 2-0拿到了在联赛的第8场胜利啊，18连胜了。那我们邀请到的就是中野组合，先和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 FP 的打野姜汁。大家好，我是 FP 的中单血皇。欢迎你们又添一胜啊！目前是稳居积分榜的第1名，一骑绝尘。那今天有来自到 WBG 一个小小冲击，大家有感受到压力吗？还是全程都是感觉比较轻松的完成胜利的？可能开局手感没起来吧，第2局直接碾压了。手感越打越热是不是？那就要说一下第1局了。第1局的话，血腥程度拉满了嘛，前期其实有点小劣势的，中期通过资源团翻盘去拿下胜利的。其实前期主要是微博在下路的时候有一波反打，他们打开了局面，但是你们在资源团的布控啊，包括视野上都是更占优势的嘛，也是抓住对手的这种掉点的机会去接管比赛了。在大龙团那一波非常的关键啊，当时大家在决策和执行思路上是怎么去统一的呢？姜汁来说吧，就他们想逼大龙嘛，然后魏过来锁我，当时就指挥了一下拉扯掉，把他们杀了，就反打大龙。那我们问一下 Soldier 吧，就是在那个时间点的话，大家在队内语音上是怎么去沟通的？当时就很冷静吧，就知道他们5人要打大龙，但是我们当时有3个 C 都在的话，他们也不敢就是直接打，然后我们就知道他们要开团，所以我们就一直保持一个很好的距离，然后逼他们就是上来打。确实能感觉到大家在团战的拉扯上配合的非常默契啊，而且每一波对面的进攻都能完美的化解，也是成功的收获第1局比赛的胜利。而且第1局呢，姜汁的这个岩雀也是拿下了 MVP 嘛，打野的对位压制效果真的是拉满了，carry全场。那能不能分享一下这1局岩雀的一个刷野思路，包括节奏把控的一个技巧呢？这个英雄就开局蓝开刷6组吧，然后吃河蟹，看情况跟队友配合沿突杀人就好了。主要还是就是操作比较帅，还是要熟练度高一些，配合队友去拿下胜利。那第2局你们选出的是赵信加吉格斯的组合嘛，全程也是碾压级的一个表现，快速拿下比赛的。怎么评价自己在这个英雄上，包括这个组合上的一个熟练度呢？2位都说一下吧。这个组合是训练赛教练让我们玩的嘛，可能他就觉得这个英雄好打，对面阵容就叫我们玩了，配合的也挺好的。是的，那我想问一下 Soldier 了，就是在这一局第2局比赛当中的话，是怎么通过这个组合，包括中野的联动，快速掌控全局的？因为对面这个阵容手比较短嘛，然后就选一个比他们手长的一个炸弹人，然后去只见炸弹不见人就好了。是的，那确实也是在我们的团战当中打出了非常压制级的一个表现啊，顺利拿下第2局比赛胜利。其实刚才的话，姜汁也有提到教练嘛，那么教练的话，在新赛季的话，肯定也有很多的这种阵容啊，包括大家在这个比赛当中的磨合度上都有一些帮助嘛。那其实我觉得在新赛季，从运营啊、换线啊，包括团战的这个配合上面，都在稳中向好。那如果说教练给到队伍，你觉得在提升和帮助上主要体现在哪些方面呢？就针对我们不同的体系选不同的阵容嘛，优化我们更多的英雄选择，加强我们英雄池之类的。那 Soldier 呢？觉得 DY 给到你的这个帮助，无论是在这个生活上，还是说在比赛当中的话，有什么样的帮助呢？可以帮我们佛人大人都凑一个人。好的，
真的是有趣的一个灵魂啊，然后也是不出所料的给了我们一个非常惊喜的一个回答。其实我觉得在队内的这种心态的建立上啊，包括其实在 BP 阵容上的话 ，DY 都是给到大家一些帮助和提升的，也是能够看到 FP 战队呢也是一直都在进步的。那其实今天Soldier 选手的这个登场动作呢，又吸引了大家一次，包括其实在比赛中间的时候有给到你好几次镜头，现在你的登场动作已经非常的受大家的欢迎了，好像貌似看到登场前已经熟练的。有点想帮队友去编排动作了，那今天就给你一个机会啊，能不能给你的队友姜汁来设计一个专属的登场动作？你现在帮忙想一个，就搞你那个笔型呗。好，那我们先请 Soldier 来做一个吧。好，3、2、1，请展示。好的，那接下来我们2位一起来做好不好？好，3、2、1，舞台交给你们。好的，这个中野组合呢，想必也是给大家带来了很多的欢乐啊！希望你们的场上的这个操作，就像你们场下一样，继续帅气。那么也期待你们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惊喜。谢谢2位接受我的采访。那今天的比赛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接下来让我们把时间交给解说席。我只能说 ，WBG 今天第一把展现出来的状态是非常非常好的，是还是在后面的这个阵容上面多去磨合和调整一下。现在我们也看一下目前的一个积分排名啊 ，FP 依旧是大场8连胜啊，连跑全联盟，净胜分的小分也非常高，14分，紧随其后的是 TT 以及我觉得本赛季的黑马 WEG，即使在今天输掉一个大场的情况下，他们也依旧位列第3，目前是跟 RV 大场啊以及小分是并列的一个情况，是并列第3啊，再往后是 KPG、SS1、芜湖 Gaming 以及 ACE。我们以往来说，总会觉得这个前面1、2、3名，大家总是在前几个赛季打得密不可分。但是这一次不一样了，第1名现在 FP 是稳坐榜首了。对，包括这个14分的净胜分确实有点差距太大了。但是2、3，对吧？包括这个并列第3的2支队伍，现在其实这个差距是比较小的。包括 KPG 其实也跟这几支队伍，拉的差距没有那么大。没错，就是你从第1名到第5名，尤其是2到5的这个排名吧。都是有机会或者有可能去发生一些变化的。同时